电脑上一声洪亮的咳嗽声响起，屏幕右下角弹出了一条消息。我看了下，是一个陌生人请求加我为好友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我点了同意。资料上面显示是一位40来岁的中年妇女。验证刚通过不到10秒，对方就向我发来一条消息：你好，请问是您想租房吗？我回应道：是的，您那里是有房源吗？刚在租房群里看到您的求租信息，是考虑在朝阳小区附近吗？对方打字速度极快，电脑上接连响起滴滴的声音。是的，您那边有合适的房源。我的手敲了敲键盘后悬在回车键上，冒昧问一下，能告知您的具体生辰吗？年月日都要。突兀的问题让我一时间怔住了。租赁流程尚未开启，倒查起户口来了。1997年6月初10，我到底还是耐着性子回复了他。方便说一下具体时辰吗？这对话走向越发离奇，倒像是在算卦而非租房。这跟租房有关系吗？我忍不住加了个皱眉的表情包。抱歉，我唐突了。我之前是职业风水师，对房屋磁场比较讲究，合适的生辰能与房子形成良性的互动，有助于提升租客的事业财运。这番解释让我稍微释怀了，虽然有点古怪，倒是出于好意。上午10点20分出生的，好时辰，生辰相合，和我那房子的坐向正合。对方发来一个欢呼鼓掌的表情。你看什么时候方便可以过来看一下房子呢？我盯着对话框中那句生辰相合，莫名生出些荒诞的宿命感，心里想着肯定是房主为了尽快出租，所以阿谀奉承吧。于是我回应道：明天上午可以，如果合适的话，我明天下午就搬过去。好的，小伙子，那我们明天上午9点钟朝阳小区门口见。第二天上午，我按昨天约定来到了朝阳小区门口。我走到小区门口，只见一位中年妇女热情地向我打招呼。我猜这位肯定就是昨晚跟我聊天的那位房子主人。小伙子，昨天晚上聊天的是你吧？我微笑地点了点头。寒暄了一会儿，中年妇女就带着我进小区看房子。房东带着我到了他的房子，这是栋5楼501号，里面摆放得很整齐，粉红色的大床以及墙上时尚少女风格的画，之前住的大概是一位年轻的女孩吧。房东热情地向我介绍，这房子是之前是他女儿住的房子。年轻人，你叫什么名字呢？林凡。您看这个房子怎么样？如果满意的话，我房租可以便宜一些。位置可以，但我听说这一片区的房子租金都蛮高的，不知道您这边一个月租金是多少呢？房东微笑地说道：昨天给你算卦，你的生辰与我房子坐向相合，我这边不收你很高的房租，就一个月800，图个吉利数。我没听错吧？这么好的房子一个月才收我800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说道：姨，确定是800块一个月吗？房东看到我吃惊的样子，露出鬼魅般的微笑说道：是的，小哥。听到房东斩钉截铁地说是800一个月，于是我立马跟他签了租房合同。下午，我把所有的东西都搬到新租的房子里。由于今天忙了一整天，我吃完晚饭就早早的就去睡觉了。午夜时分，在房屋客厅突然出现一道黑影，这道黑影在屋里客厅一直徘徊着。由于此时我已睡得不省人事，丝毫没有听见屋里客厅的任何动静。只见那道黑影在屋里徘徊了大概20分钟左右，然后就不见踪影。次日早上，睡得迷迷糊糊的我突然听到屋外有人敲门的声音。我半睡半醒的从床上缓缓起身，走到门口，通过猫眼我看到有2道穿着制服的人影站在屋外。我缓缓地打开门望向他们：你们好，你们是有什么事情吗？他们用诧异的眼神看向我说道：你好，我们是朝阳小区的物业，昨天夜里楼下401的租客在群里反映你屋里动静比较大，吵到楼下租客睡觉了。被他们这样一说，本就昏昏沉沉的我更加感到莫名其妙。我揉着酸胀的太阳穴，试图让自己精神起来。于是我回答道：我昨晚很早就睡着了，不可能有什么动静，更别提能吵到别人。请问楼下401的租客是几点反映此事的呢？大概夜里12点多吧。一位物业的保安大哥回答道：因为我长期工作的原因，我的睡眠时间都是非常有规律的，几乎每天晚上11点前都睡着了。那应该不是我昨天晚上11点前就睡觉了，不可能12点多还有声音，是不是401的租客听错了？2名物业大哥听到我不像是在说谎的样子，他们的表情露出一点慌张的样子，只
支支吾吾地说道：“这样吧，我们拉你入我们小区群里，到时有什么情况，你可以在群里说一下。”随后，我便拿出手机，让物业大哥把我拉到小区群里。还有，刚搬进小区的租户要登记一下个人信息，到时小区这边有什么要联系你也好及时通知到您。物业大哥随手拿出一张个人信息登记表递给我，我填完表就立刻给了他们。做完这一切之后，物业大哥示意了一下，就转身走了。但他们没走几步，一位物业大哥突然转头望向我：“小哥，请问您是昨天刚搬过来的吗？”我回答道：“是的。”问完之后，物业大哥点了点头，就转身急匆匆地走了。看着他们走的时候，我隐隐约约感觉他们有点惶恐的样子。我露出疑惑的表情，看着他们走下楼梯。随即我关上门，缓缓地走到沙发前坐了下来。我露出一脸疲态，喃喃自语道：“昨天挺早睡觉的，感觉今天怎么起来跟以往不同，那种无力感贯穿着整个身体。”此时的我百思不得其解，奇怪了，楼下401的怎么会反映我屋里有动静呢？有动静，按道理我也会被吵醒，难道是我梦游了？想想也不太可能，自己怎么可能会梦游呢？由于白天赶着时间要去上班，我没有再去理会这件事情。在去上班的路上，我还遇到刚才那两位物业大哥。那两位物业大哥也看到我，但是他们的眼神带有躲闪。因为赶着上班，我急匆匆地往小区大门走去，并没有去关注此时的他们正在背后议论着什么。时间过得很快，一转眼就已经到了下班的时间。我在外面吃完晚饭回来时，经过401的房门，我停了下来，犹豫了一下，我还是决定问问401租客昨晚的情况。于是我敲了几声房门，但里面一直没有人开门。我透过猫眼想往里看，但由于猫眼是单向的，我看不到里面的情况。我透过门缝，屋里并没有开灯，琢磨着401的人应该还没下班回来。见屋里没有人，我就走上楼，拿起钥匙打算开自己的房门。这时，有一双犀利的眼神在我看不到的地方死死地盯着我，嘴角还勾起一抹诡异的笑容。由于5楼通道的感应灯坏了，整个5楼走廊看起来有一点阴森。处在这个环境的我，隐隐约约感觉有人在看着我，于是我转头望向这漆黑的走廊，但并没有看到任何身影，只有一扇通往502的房门。望着对面502的房门，心想这2天住在这里都没有听到502开门或关门的声音。我看着502的门缝，并没有灯光透过门缝，应该是没有住人。随后我就进了自己的屋里，我躺在床上，拿起手机犹豫了一下，决定还是在群里跟401的租客说清楚。不好意思，移动401，我是501的，昨天晚上我早就睡觉了，不知道为何你那边会听到我屋里的动静，下次要是有的话，麻烦通知我一声，我这边排查一下。当我发完消息没几分钟，群里就有人在议论，1栋501居然有人住了。是呀，我也刚知道501有人住了，上个租客不是刚走不久吗？看到大家发的这些消息，令我感到不解，隐隐带有一丝不安的感觉。我思索道，奇怪，501有人住，难道很奇怪吗？由于迟迟未等到401的租客在群里回应消息，我便打算洗漱一下，就要去睡觉了。这时群里有个陌生人加了我，上面信息备注的是1栋301号。我疑惑道，奇怪，301的人加我是有什么事情呢？难道他也听到夜里的声音？于是我好奇地点了通过好友请求，不一会儿他就给我发来了一条消息：你好，我是1栋301的业主，请问您是这2天刚搬到501的租客吗？我回应道，是的，我昨天刚搬过来的，昨晚比较累，我就早睡觉了，但不知道401的租客为什么会说我这有声音，401的楼上就是501，所以401租客所说楼上有声音，肯定是说我这边。你刚搬过来，可能不知道501之前死过人，还是一位年轻的姑娘，听说是业主的女儿，1年前在屋里自杀了。听到301业主说这屋里死过人，我顿时脑子里把这屋子与凶宅联系在一起，不安的恐慌感立马涌上心头。我颤颤巍巍地问道，那这姑娘是为什么自杀的？听说之前被男友提出分手后抑郁自杀的，我还听大家说死的时候眼睛都是睁开的，估计是死不瞑目。这件事情在小区里传得沸沸扬扬，也是因为这件事情
这一栋很多业主都不敢住在这里，都搬走了。上一次也有一位男租客住在你这屋里，仅仅只是住了1个晚上，第2天就收拾东西走了。听到这里，我的后脊梁感觉凉飕飕的，整个人都在发抖打寒战。我用颤抖的手继续敲打的手机键盘，怎么才睡一晚就不租了？我听说他租的当晚夜里，迷迷糊糊看见有个鬼影在屋里飘来飘去，他想起身看个究竟，但身体一直使不上劲，感觉就像被鬼压着，人也渐渐昏睡过来，吓得他次日早上就搬走了。我楼上401的业主之前还犹豫要不要搬走，后面因为501的租客出现这种事情，才毅然决然地搬走了。直到半个月前，刚好有租客租了下来。昨晚他在群里说楼上有声音，小区里面的人估计心里都很慌，都觉得你这屋里有鬼。听到301说的这些话，我的心久久不能平静，想起今天早上物业大哥过来的时候，一副惶恐的样子。当时我就感觉不对劲，此刻我才明白过来是这么一回事，难怪房东当时表现那么热情，比同地段租金便宜近2000块，把房子租给我。原来这是一处凶宅。你这一说确实挺瘆人的，我这几天看一下有没有异样，实在不行我还是得跟房东说一下退租。你自己要注意安全，实在不行你到时就退租，不住这里。好的，谢谢大哥提醒。时间很快来到晚上10点，我带着不安的心绪走到客厅门前，通过猫眼望向外面的走廊。外面走廊一片漆黑，一个人影都没有，显得格外安静。我走到阳台，通过阳台窗户往401看了一下，发现401的灯还没亮，估计401的租客还没回来。因为我们这个小区的阳台都没有做防盗网，只要透过窗户就能看到楼下屋里有没有开灯。看到401没有开灯，我就走到床上，打算先躺一会儿看看手机，再看夜里屋里有没有声音传出来。一个人住这个房子，我还是有点害怕。直到夜里快12点，我开始很困，眼皮沉重的一直往下掉，手机不知不觉地从我手中脱落。不一会儿，黑暗中的那道黑影又出现了，他缓缓走到我的面前，试图看我有没有睡着。看我已经没有任何知觉了，他又在屋里客厅来回徘徊着，不知道在做什么，一直持续20分钟左右，人影又消失不见了。早上起来，我头有点昏昏沉沉的，奇怪，我昨天晚上怎么睡着了？我拿起手机看了业主群里401的租客又在群里说了我楼上有动静，群里其他人也在要我看看是怎么回事，因为很多人觉得这个是鬼屋，一时间大家都人心惶惶。我立马回复大家，不好意思，各位，我昨晚12点前就已经睡觉了，没有发现有动静。我喃喃道，难道有人跑进来了偷东西？说是有鬼，我至今还是觉得不相信。我起床跑到楼下401，敲了敲门，发现依旧没有人回应。奇怪，这401的人每天都是起早贪黑的吗？见屋里没有人回应，我又回到自己的屋里，看着客厅这个大门，是不是这个门的钥匙别人也有，所以晚上有人开门进来？总不会真的有鬼吧？算了，我今天还是先联系锁匠，将大门的钥匙换一把。很快，屋里大门重新配了新锁。一晃2天过去了，我发现群里401的并没有再说有声音的事情，我以为这种闹剧已经彻底结束了。晚上10点半，我的手机上面弹出一条消息，我看了一下，是301给我发来的消息。501的兄弟，我感觉401的人出事了。我瞳孔一缩，连忙回答道，不会吧，能出什么事情？我发现这2天晚上401房间没有动静，每天他回来的时候我都能听到他走动的声音，而且他的电动车这2天一直停在楼下没有骑走。听到301的业主大哥说的话，我心里有种不祥的预感萌生出来。我颤抖地问道，他是做什么工作的呢？他是一名外卖员，整天起早贪黑送外卖，上次还送外卖到我家来，也是一名年轻的小伙子。会不会这2天他休息回老家了？我疑惑地问道。之前他送外卖到我家，我们互留了电话，我刚才打电话一直没人接，大哥把他的电话发给我，今天有点晚，估计他可能在睡觉，明早我到楼下敲门看一下，如果电话打了没接，那我明天报警，让警察同志过来看一下情况。行，我把他的电话发给你，明天你去楼下看一下。这是我住在这个屋里的第5天，面对301说的这个情况，一直在我脑海里久久不能平静。我浑浑噩噩地睡了1晚上。
第二天早上，我就到楼下去敲了敲门，发现里面还是没有人回应。于是我拨通了300。